啊，不是，这期视频是我做挑战视频以来弹出总值最高的一期视频了。挑战蹲一个乞讨半空辐射区，这个挑战入场的时间不能太早了，30分钟下了辐射区，现在一段找到楼箱，把一段的箱子摸完，突然发现 BOSS 已经被刷了。我当时在想，完了，这局挑战失败了。但是惊喜马上就来，天角色距离我们不是很远，抓紧时间贴过来看能不能捡个漏。晨光，而且地上也没有掉落的东西，对面应该还没来得及捡盒子。这个盒子足足架了3分钟，天，脚步声，对面忍不住了，过来贴脸了。看他在播报，没有打错人，就是他。打完状态，方言过来填包。不可能包里有这么点标白物吧？来看一下这个盒子，但愿里面能有惊喜。就说嘛，辐射区的估值不可能这么低的。捡完盒子，我们直接撤离。整局游戏只拿了1个 KD， 估值900多万，而且还爆了一把金色的狗子。再怎么想，这局也是血赚，对吧？那得吃感觉也太容易了吧？再来一局。还是同样时间线，30分钟左右下的辐射。只要 BOSS 还在，我们就不需要太着急，先找一下辐射区的漏箱。就怎么说，这波也是运气比较好，直接贴人脸上了。我现在包里空空如也，和对面刚一波也是未尝不可的。正好这个门口出来先消耗一波。对面的状态肯定没我的健康，换好子弹我们直接贴过去。打完状态，烽烟舔包。你们注意看，包里全部都是红色变白物，所以不用想，附近肯定有一个神秘打野点。最后把7包塞满，还有一堆的东西带不了。不是，光子荣都这个地图包真的是不太够用，能不能调整一下？单局收益800多万，这不是辐射区的极限，而是包的极限。来看第3局，刷了3分钟，终于把 BOSS 给刷完了。现在我们可以找机会限价了。晨光我觉得还是有点吸引力的。果然对面贴过来了，不是烽烟不舔包，给你上一课。该我们开吃了。爆率还不错，轩辕7头，轩辕7包。看一下这个人的盒子，2个7甲，1个7包。不是，这变白物不太对啊。在辐射区转了一圈，确定没有楼箱。不用想，又遇到博尔特了。虽然估值不是很高，但是带出一堆装备也不亏。不是，这挑战也太简单了吧？这个套路越打越上头，忍不住又开了一局，结果这局差点翻车。别急，你们注意看。对面肯定是大惨，别给机会，我们直接追。不是，还好这波打了他个半血，真的差一枪就被反杀了。打状态，美滋滋过来舔包。不是，这人动作挺快的呀 ，BOSS 都被刷完了。那我们就不用去辐射区里面转去了，捡完这个盒子，我们直接撤离就够了。但是还是同样的问题，包放不下。你们看我这期视频赚了多少地铁币？我觉得这个套路挺适合破产的时候用，而且我蹲完人一般都会在辐射区转一圈找到楼箱。当然，以防万一，蹲完人我们直接撤离也是可以的，绝对不亏。